哎呀！他们还有活力啊！年轻人真好。你要不要到水里玩一下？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他们这边上的水。完了，熄火了，太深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来控制我一点，你来控制我一点，好吧？真的吗？真的。推不动吧？这车多沉呐！哎呦，小心水。先玩一下，我太湿了，我觉得。有没有人知道阿星的好呀？他就是很好。对，阿星很好，任劳任怨型。他俩蛮玩到一块儿去的。他们的这个也太好玩了吧？那我觉得一个人玩，没有两个人是玩的时候快乐。我的杨姐，他准备了，跃跃欲试，开始带扣紧，我冲了，杨杨加油！哇，来了，帅呆，真的好解压，看着他。一个人主要还是轻吧，我觉得。对。杨洋是个女车手。你要不要到雪里玩一下？这样挺有意思。走吧。看一下这个路线，我设计一下啊。设计一下。哎呀！我脸上。我也是，他是栽进去水里，对，他们是脸栽进去的，于是在后面他控制不住。我的鞋子全都潮了。